各位点师，各位浅显大德，晚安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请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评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陈世宪，斩善华恶见世人。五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所悬真人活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所提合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闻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雷寇平定，魍魉邪魔了无踪影。兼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名满暗骗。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贱弱小，恃权辱善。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患者还行，庶务怠慢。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磨利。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。大事虚名，佛家以闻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纯阳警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事成无息，暗示无期。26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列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花笑白水，一身洁清。民不伤察，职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鱼汤罪己，贼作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辉煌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，不有恶心。在论人道，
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得名得风。曾子三省，客主替己。黄香整亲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刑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。兄有弟恭，君有玉坤。言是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着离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屋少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一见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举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柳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万言直谏，常有未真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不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岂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直六自觉，所乎一尘。孟子性善，四段之花。经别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撇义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苏武困吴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水吞毡，不昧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日节参天，
满江红中，朔漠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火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弓长子细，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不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直，修己严律，知好不苟，念花言行。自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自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汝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沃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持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哉勿呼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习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五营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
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成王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尽是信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林，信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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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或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师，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哦，晚安，拜拜。感谢前贤之辈。还有元宵节快乐！感恩，元宵节快乐，感恩。感恩啊，会前的之辈，感恩大家快乐。点传师之辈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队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各位坛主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哦，护林真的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哦。赵老师，大家晚安，哎呀，前贤啊，燕如前贤啊，晚安。元宵节快乐！广东大家保重，元宵节快乐！元宵节快乐！感恩，再见了。再见，晚安。晚安。